好，主席，我想我们还是请吴次长好了。请吴次长。委员好。对，那个次长，我想其实我们大家也是在讨论这些问题了啊。那刚才我们李委员啊讲一些话，有一些话呢是真的，有一些话也不能太认真了啊。他说要把这个整个我们司法人员整个独立出来，而且待遇提高。那既然待遇提高，我们都不要动好了嘛，啊，是不是全面提高再来调整？但是我想这个不是重点。哎，没有没有，我知道我知道，好好啊。那我觉得哈，其实啊，基本上啊，刚才我觉得李委员讲一句话也是对的，就是啊，如果我们现在把我们现在这个修法啊拿去试宪呢，我看啊，这个到底如果我们这样子强迫他强制退休，或者片面去减他的这个所有的这个优遇的条件，等于是让他有一个退休更好的选择，其实这种也是另外的一种方式了哈。那但是呢，这样做法上啊，其实可能大法官释宪到底解释出来是怎么样还不知道啊，我觉得这一点倒是有可能哈。那但是呢，我觉得今天我们是面对啊整个两难的情境，但我们必须要做出一些作为啦啊。所以呢，我觉得基本上我为什么还是一开始我也有讲很多的我看到老的司法界的人员啊，其实我是非常的尊敬而且非常的尊重啊，因为很多做了院长下来真的是两袖清风啊，两袖清风。而他虽然有终身的这个礼遇啊优遇条件啊，但是呢那时候减省分立，甚至为了要提携后进把这个位置让出来，大家也是选择退休。所以我觉得这种都是其实很不容易的啊，很不容易的。所以我想对于我们现在讨论这样的一个问题啊，这个我觉得这个其实呢，这个我在这边啊这个提到就是说，不是说嘴巴说我们希望法官法快速通过，就是心里就真的希望他快速通过的人了。我想我们国民党才是最支持法官法，希望他能够顺利通过，也不是叫快速通过，因为这是一个很重大的法案啊。我们也希望我们的这个召集人啊，已经排了非常，我们两次公听会啊，多少次的审查啊，就是非常的审慎，非常的审慎啊，希望充分的交换意见啊，然后来做这样的一个决定啊。那我想我们有的是看到台面上我们大家在讨论，其实私下的协商也非常多次啊，来做这样意见的交换跟沟通啊。要不然的话我想也不是这样子这个简单的讨论就可以立刻达成共识啊。那但是呢，我在想今天对于我们为什么像75条76条，除了我们对于现在的这个优遇办法把它的所有优遇的条件降低啊，给予的条件降低，但是这个76条啊，我们还是有一个这个就养金的设计啊。那因为你如果没有这样的话，没有一个配套措施啊，实际上实在也是相当的困难。而且刚才次长吴次长也讲了嘛，实际上现有的如果我们经过这个法官法的现阶段照降的意见通过的话，他所能拿到的钱啊已经是他原来啊少很多，对不对啊，已经是少很多了。所以我觉得啊，真的不是说能够这个我觉得这样子呢，在整个现阶段的制度上我们去寻求这样的一个折冲，还有这样的一个改革的方式啊，我觉得这个这样的一个他们的这个提出来条件，我觉得基本上我觉得我是可以认同而且可以支持啦。那所以对这个部分，我想次长今天也说了啊，他也没有任何意见，也完全尊重司法院的这个意见啊，给予支持。所以我也希望啊，大家都希望，刚才李委员也讲他是很支持法官法，也希望他能够比较尽快的来通过。所以我们也希望这条，因为他又发言了啊，所以我也不得不再发言一下，但是我们还是常发言。那我们也希望是不是啊，就不要再保留了，能照我们75、76这个我们这个由吕学良所提的这个新的修正版本来通过啊。谢谢。好，谢谢委员。